教室。那在我们演讲开始之前的话，就是大会这边跟各位提醒，要把手机转到震动或者是静音的模式。那在开始之后的话，尽量就是不要去吃食物，就是可能造成声音会影响到你旁边的其他的观众。那接下来的话，我们这一场教室要开始进行的主题的话，是不同城市语言的架站之路，一起来玩。那相信有很多人可能跟我一样，我们可能出生背景都不是资讯的背景，所以说可能因缘机会，因为公司的需求，或者是你自己本身有可能要做部落格之类等等那些原因，可能就是一头栽进了 WordPress 这个世界。那我们可能都是就是关关难过关关过，那遇到什么问题就去查资料，可能中文的找不到，那甚至就跑去英文的网站去找，那就是其实这条路上可能走的就是跌跌撞撞的，有很多的心路历程。那待会的话就是非常荣幸，就是有邀请到讲者，他其实已经过了这一轮的这个算是归纳墙的经历，那就是自己本身有归纳出一些学习的方法，告诉大家怎么样去减少走到错误的方向，怎么样快速的去学习跟找到答案。那我就用掌声来就是邀请我们的讲者 Gary 来跟我们大家做一下分享。很紧张，因为没想到会这么多人。我本来以为我的教室应该会是空的。当然很谢谢大家，就是今天来这边参加这次的活动，然后谢谢主持人有帮我做这样的介绍。那在开始之前，我想请问一下，有没有在现场在座有没有哪一位是已经知道看过我的社团或是看过我的影片的？可以让我知道一下嘛，就是这样，至少我讲起来会比较爽一点。OK， 谢谢你们，谢谢。那我的本身的背景其实并不是学资讯的，其实我也不懂什么程式语言那种东西，因为对我来讲这东西太复杂，就是我的写程式逻辑其实很烂。我试着写过，但是其实我根本就无法，就跟有的人天生就是不会画画的道理一样，硬要叫他去画画，他就是画不出来，就是没有办法的。所以今天会讲几件事情，就是到底我怎么度过这个鬼打墙的阶段。OK， 那这句话是我在忘记在哪个网站上看到的。那我看到这一句话，我觉得很感动，就是有应该说这变成是我自己的座右铭啦。我觉得这很重要，就是我希望可以让更多的人拥有这种能力，或是可以理解这个网络的世界。所以这句话先送给大家。那我到底怎么踏进来这个领域呢？其实我相信有一些在座各位可能一开始懂了 WordPress。 OK， 我相信在座应该有一些伙伴也是一样，就是一开始是因为公司的需求或业务上的需求而接触到 WordPress。 那我自己一开始也是一样，我本来是在一间台中的纸本的杂志社，叫小人物杂志。那个时候因为是朋友办的这个杂志，后来我就加入他，然后在帮做业务的推广，做广告的分析这样子。那后来因为公司本来自己就有一个网站，那这个网站就是用 WordPress 做的，所以因为要上内容改内容，所以我就开始去摸了这个工具。那比我想象中有趣是，这个工具其实看起来好像很简单，可是实际上到后来我把这个网站搞砸了，然后就一直救不回来。所以对，就是那网站里面有很多很多内容，大概七八百篇文章吧，就全部都没了。对，那还好我朋友也不是很计较，反正那公司后来也倒了。对，希望他没有看到。OK， 所以在2014年的时候，其实我摸过很多的跟 WordPress 很像的工具，就是购物车，我相信大家应该也都碰过，比如说 Weebly、Wix、Shopline、Shopify 这些东西我都用过。可是因为在台湾的繁体中文的资源里面，其实这一类的资讯其实都不多，大部分大家写出来都是为了做生意，所以资讯都是很片段段落的，并不完整的。所以在摸其中一个工具，包含 WordPress 一样，都必须要花很长很长的时间去找资料，才能办法理解。就算他们宣称说我的工具很简单使用，可是实际上
从不懂到入门，你就必须要花很长的时间去理解。所以对我来说，我对 WordPress 第一印象是这样子。我相信应该很多人看过这个布景主题。那我们那个时候跨赛就是不见得那个网站就是用这个布景主题做的。对，那时候还是 Newspaper 7这个版本。对，那后来，然后还有类似像这样的布景主题，我知道大家可能一开始在摸 WordPress 的时候，一定都会去看到很多的不同的版型。那可是实际上接触到 WordPress 以后，你会发现这三回，就是这后台怎么不太对，觉得怪怪的。然后这个是我第一个用到的页面编辑器，叫 Visual Composer， 所以也一样，就是就感觉就是不太对，但是也搞不懂为什么，反正就是这样乱用乱用，所以后来网站挂掉就是因为用这个东西挂掉的。对，所以后台里面你可以看到很多你根本这辈子没有看过的文字，但是放在一起，比如说文章，我知道什么叫文章，页尾，可以理解，布景主题应该可以，就反正这些东西你看到中文你看得懂，但实际上在 WordPress 里面它不是这么一回事，所以。包含我把 Visual Composer 移除掉以后，就变这样，就是 What the fuck， 就是哪呢？所以我一直很不理解，就是我到底该怎么去用它。所以我开始爬文，开始去找资料，然后开始去看了很多的资讯。然后刚刚看到这个页面是你在后台 WordPress 的后台使用去那布景主题里面，然后搜寻布景主题。看到的东西，可是实际上安装好以后又变这样，所以从一开始接触到用了大概两三个月，我一直都是黑人问号在脑袋里面，其实我根本搞不懂是怎么回事，所以对，就一直是黑人问号，所以我脑袋一直觉得很奇怪，就是难道一定要写code才会有办法架站吗？但是我爬了一些中文的资料，但是大家又不是这么说，那直到我遇到了几个算是我进入这个领域很重要的人，算是我的自己认为的导师啦。那这些是我使用过很多的布景主题，其实我花了很多钱在买布景主题，在买外挂上面。我相信应该在座各位也都这样。所以，WordPress 会这么强大，当然是有我们这一类的人的贡献。我觉得有一部分是这样，因为真的要花很多钱在这上面。对，那。页面编辑器也是一样，这是很有趣的一件事，我也很想讲，就是第一次碰到的应该是这个 Upfront， 我不知道有没有人看过。对 ，Upfront 是一个看起来很简单，可是又感觉很用起来很难用的一个工具，所以它后来也消失了。然后一直到后来的 WP Bakery， 它前身叫 Visual Composer， 然后到 Divi， 到Site Origin 的东西，到 Beaver Builder、Elementor， 所以这些 Page Builder 其实我都用过，然后用到现在也都很顺。前两天我还看到一个影片，就是 Divi 有推出了一个新的功能，叫做 Dynamic Content， 就是可以做样板的。然后它的影片下面有一串文字留言，我觉得这看到也是觉得很感伤，就是他们推出这个功能，可是其实 Elementor 在2017年、2018年的时候就已经有这个功能了。那 Divi 现在才在追这个东西，所以下面就有网友留言说：“For God's sake, please copy Elementor， 就请你不要再乱搞一些有的没。”就 copy Elementor 就好了，所以2017年我在用 DB 的时候用得很开心，可是到2018年 DB 就被换掉了，所以对我来讲，这些工具一直推出的速度其实很快。那我也一直很相信一件事情是，不会写 code 的人应该都有办法用这些工具凑起来变成是一个很好看的网站、很好用的网站才对。所以当然我们刚刚讲到，就是经历无数次砍掉重练，剩下的就是这个东西，就什么鬼都没了，就是。对，也不知道怎么办。那这个是我想要讲的是，我真的开始学到 WordPress 的精髓的时候，其实是这个网站的版主。我认识他了以后，他开始教了我一些东西。那是因为我一开始要租伺服器，本来是租外面的某一间厂商的伺服器。对，那后来在爬文的时候爬到他的网站，然后我开始请他帮我代管我的伺服器，我就开始去鲁小他，去问他问题。拜托他，然后了解很多的资讯，所以这个版主人蛮好的，所以你们有空的话也可以去跟他聊聊天。那他在代管伺服器也做得不错，就是反正我也不管，我
网站架了就丢着，他都会帮我处理很好。对，那这个也是很重要的一个人，就是我在爬资讯的时候，我发现一个很大的问题是 ，WordPress 在繁体中文世界的资讯，对于初学者来说相当相当的少，基本上是没有的阶段。我有看到有些在座的伙伴是点头的，所以就跟我的感受是一样的。那这一位 Jerry Wilson， 他是我在2017年用 DB 的时候爬到的一个 YouTuber， 他讲了超多超多完整的资讯，就是从零到有，从无到有，你可以跟着他的影片大概3到4个小时，就乖乖的照着做。4个小时，我做了第一个网站、第二个网站、第三个网站，到现在，基本上从他这边我学到很多很多的东西。OK， 所以那个时候我就觉得说，对啊，那奇怪，英文的世界都有，为什么繁体中文世界没有？所以我后来才自己真的架了一个社团，架了一个网站，然后去把我对于 WordPress 的认识跟从无到有应该怎么建一个网站，去把这些影片都录出来。我希望可以透过时间就是一直去增加这一类内容，可以帮到更多的人。那对我来讲，做这件事情其实就是有趣而已，并没有想要为了什么。那在入门的时候，我觉得很痛苦的一件事叫这个。其实所有事情在学习都会有学习曲线。那在 WordPress 也是一样，你必须要知道什么是 page， 什么是 post， 什么是 taxonomy， 然后 theme plugin widget header footer 什么 web 一大堆东西。但是每一件事情它都应该在繁体中文之间应该要有很完整的资讯啊，可是目前来讲真的很少。我知道开始有人在做了，但是其实真的还是不够多，尤其是在文字上的使用的时候，你并没有影片来引导的时候，这件事是对初学者来讲学习还是很困难的。对，因为我知道有人在写很完整的文字的介绍，那可能是为了 SEO， 为了生意，那 whatever 不管，只是说用文字介绍来讲，我觉得对于初学者来讲还是不够的，因为他还是需要花时间去消化跟理解，尤其现在的人对于看文字其实是很吃力的，所以影片来讲会是我接下来会想继续做的事情。那在学习这些东西的时候，我一开始是从布景主题到外挂，然后到串赛，然后再回到布景主题到外挂，然后到页面文章这些东西，其实大概前前后后大概学了真的一整年的时间，我才真的完全搞懂，到现在可以做到 dynamic content， 自己开栏位用 ACF 这些东西可以完全理解。那这个是我自己做的第一个我跟我女朋友自己做的第一个网站，那算是我们一直维护到现在就还没有串赛的网站这样子。对，我还是想拿出来跟大家讲一下。对我来讲，我想解决的一个问题是这个，就是繁体中文世界的资讯落差跟不对称。我想要透过自己的努力，或是跟朋友的努力，把更多资讯放在网络上，让大家看得到，可以协助更多的人无痛的进入 WordPress 这样子。所以接下来我的网站里面的内容可能就是会讲到 WordPress 的整合应用跟评测。因为我知道大多数人在用 WordPress 的时候还是会从布景主题开始下手，至少我自己是这样，所以我相信应该有不少人跟我是一样的。那这个是我的网站，就是里面会有很还不够多啦，但是已经开始有一些内容了，所以从页面编辑器 Elementor 的东西，到布景主题，到一些我觉得不错的布景主题评测，自己花了钱买下来以后，我会把它架在我的一个测试的环境的 server， 就是让网友看到的时候，爬文的时候可以再进来看，在里面去用后台都没关系。这是一些里面的内容，就是有免费的版型啦、布景主题啦、评测使用的问题。那我觉得最做这个内容其实是很累人的，可是会很有成就感，是因为自己用了布景主题以后，你自己会有一些感受，可是实际上对网友不见得。所以我自己写的内容里面都会加上。后台可以让人家进来测试，就是如果你爬到我，你看到你可以 点我的网站内容里面去进到测试的后台去真的玩这个布景主题，所以你不一定要先花钱，但你可以先用这样子。那网站这件事情其实在很多领域上它都是很好用的一个工具，对我来讲，因为我自己在做内容行销跟做反正就是 marketing 相关的工作，所以网站它会是一个很好的工具，不管你要做 landing page， 你要做部落格，要做生意，它都是一个很好用的工具。所以WordPress 是为什么我会一直坚持玩到现在的一个原因，是因为
它的应用整合程度是很高的，然后像前面讲者分享，它的架构是很完整的，它对于 SEO 是很友善的，这是为什么我一直玩到现在都还是推 WordPress 而不会去推其他的、工具，是这个原因。那这个是我近期大量在使用的一些工具，我也想推荐给大家参考。如果说你们有兴趣，你可以到它的，你可以到 Google 直接搜寻，像 Crazy Egg， 它是做使用者体验 的分析。那我等一下会开它的网站跟影片给大家看。那第二个是 Ahrefs， 这是一个很好用的工具。如果你有在做内容、做生意，你想要找竞争对手，想要看关键字、看内容，它一样可以找到繁体中文的资料，也是很好用的一个工具。当然，台北有一家公司叫阿物，他们的也有类似的工具，不过我比较习惯用这个工具，比较完整。那还有一个工具叫 Subscribers， 那网站订阅，就是我不知道大家知不知道，现在的网站，你如果点到某些特定新闻网站，它左上角会显示一个通知，就是问你要不要订阅。这是一个很有用的工具，是因为很多人他会无意识就点确定，不知道为什么他就点下去，反正人就是这样，很有趣。所以这个点下去以后，你还如果你对于浏览器不熟悉的时候，你可能还会不知道怎么退订阅。所以当你网站有新的内容、新的商品的时候，你就可以透过这工具直接推播给不小心按了确定的人。对，那关于 SEO 这件事情，当然在座有很多大大，所以我们就不特别讲太多，因为其实班门弄斧也没必要。那不过这是我一个学习的一个地方，叫 Neil Patel， 他应该是一个印度人之类的，可是他的内容很多很棒，还有影片、有文字、有声音，这些东西都是可以推荐给大家参考的、去学习的。那其实总结来说，你如果要进入 WordPress 世界，就是把自己的手弄脏，你必须要真的蹲下来学习、跟使用、跟测试，然后刷赛，然后再回头。不过我希望可以介入一个领域，就是给初学者用的环境啦，那减少大家挫赛的几率，这样子。对啊，那这个是我的社团啊、网站啊，如果你们有兴趣，也可以都进来看看，这样子。OK， 那我开一下刚刚讲的几个工具给大家看一下。现在做网站有一个很有趣的事情是，很多时候我们做网站其实都是很主观的，自己在决定我的页首、页尾、banner 到底要放哪个位置、怎么放。可实际上我的看法是，对于做网站，当然你先做一个完整的样子没有问题，但是透过这种工具，你可以很快的知道说到底使用者点了什么地方，他们看最多的位置是在哪里。比如说这个地方最多人点、最多人看，你可以透过这一类工具去优化你的内容。因为像前面的大家有分享到，就是其实 Google 对于搜寻的人的体验这件事是很重视的，他到现在都一样，你不管 SEO 技术怎么更新、怎么调整，他一直都很在乎这个核心的问题，就是搜寻的人看到这内容到底对他们有帮助。所以这种工具可以帮助你优化你的网站，这对我来讲是很重要的。像后面有一个这个 Heat Map， 所以你可以看得出来多数的人视线停留在什么地方，他点了什么地方。那这种工具就还蛮好用的。像 Ahrefs 也是一样，它这个工具都是要付费，不过大家可以参考一下。对，那一开始七天是不用钱的，7块钱。Daryl Wilson 也是可以去看一下。然后最近有一个光头叫他，主要都在讲 Elementor。对，那我知道有些人应该也都看过。然后刚讲的订阅就这个，很多人不小心就点下去了，无意识的就点下去，所以网站上装一个这种外挂其实是 OK 的，这样子。对，那好，那今天就讲到这边。如果说各位有什么问题，可以想帮我。请说。有。它有几个 Ahrefs 有几个重点。第一个是，我们在网站里面会需要放内容。内容是为了 SEO， 为了解决消费者的问题，取得他们的信任。所以 Ahrefs 对我来讲几个好用的地方是，我可以知道我的竞争对手的网站的状态，没有办法很全面，因为你并没有办法取得他的 GA 的资讯，但是他可以给你很，我觉得7-8成不错了，包含流量、他网站里面的关键字、
放了多少外部连结，这些都是很好用的参考资料。你在做 SEO 关键字的分析报告的时候，是很好用的东西。然后内容，比如说我今天想要搜寻，普吉岛旅游这关键字，放到它里面去，它也可以给你很多的内容参考，就是目前哪个网站的这篇文章是最多人分享到 Facebook、分享到社群上面，所以它其实很好用，对啊，那大家可以去使用看看，这样子。对我来讲就是做分析了。我讲一下我个人的看法，就是包含 Aveda 或者是 Elementor 这种他们 的工具的差异。第一个是 Elementor 当然是2017-2018年算很新的工具，所以它的自由度也好，它的跟其他的布景主题的配合度来讲都是高的。再来是我个人的看法，就是因为我不会优化伺服器，我都交给别人处理，所以用 Elementor 做出来的网站速度上对我来讲还是快。我记得 Aveda 那时候用的还蛮痛苦的，对。那不过，数位工具就是这样，它是会一直汰换更新的。所以 Aveda 是以前的东西，但现在我会选择用 Elementor 这种工具，是因为它可以做到自定栏位，就是我网站里面可以有不同的样式，我可以自己去决定。我甚至可以抛弃布景主题，我就用2017 WordPress 这种预设的，我就可以用 Elementor 做出一个很 OK 的网站。又干净又快，对，对我来讲，当然我会选择用新的东西，对。那所以像我有一些旧的网站还在用 DB 的，要换到 Elementor 的时候，其实还是蛮痛苦的，所以也不可能砍掉重练嘛，所以就算了，就放着。不过新的网站的话，我都会选择用比较新的工具，这样子。那旧的像你刚刚讲的 Aveda 这种布景主题，它当然有它的优势，只不过我的看法是依照需求来选工具就好了。对啊，倒也没有什么谁对谁错或谁好谁不好这样子。OK， 因为我们不会看程式语言，所以 GA tracking 这种东西，我们就会用像刚刚讲的 Crazy Egg 这种工具，就是可视化的工具，你可以看得到。使用者到底点的什么地方，从哪里来，什么时间点点的，甚至可以看到，它可以截取到某些使用者在网站里面使用的记录的影片，你可以看到它完整浏览这个网页的动作。那会看 GA 会看程式码的人，当然用 GA 就 OK 了。但是如果不会的话，当然像 Crazy Egg 这一类的工具，其实不止 Crazy Egg 啦，我记得还有很多，反正好几个类似这种可视化的工具是好用的，就是。第一个，我不用再花时间学 GA 嘛，我只需要知道说到底使用者怎么跑我的网站，看我的网站，这样就好了。反正目的是一样的，对我来讲可以达到目的就好了。中间过程怎么过无所谓。可是如果我要花时间学 GA 的话，大概要学至少一年吧，可能才是入门等级。对我来讲啊，我的看程式语言能力其实不高，对，这是我的看法。